嗨，欢迎大家看我的影片。我今天因为要去虾皮直播，然后我之前有在看大家的限动，发现虾皮的办公室里面有很多零食区。我觉得虾皮的办公室应该是一个蛮好玩的地方，所以我今天要带大家一起去虾皮的办公室，走。现在要去他们的休息室，好大，这边是好大的休息区，来带大家逛逛。这边有饮料，有四季春。无糖豆奶，这个我喜欢。哎，这里是低糖豆奶，还有绿茶。这边是，我觉得他们真的很贴心，有无糖，还有低糖，还有无糖，刚刚有低糖，然后这边就是古早传统的薏米豆奶，还有这个，照顾到各种甜度，真的很贴心。还有冬瓜茶。竟然还有鲜奶，我觉得这边超贴心的。好，这边还有一堆冰，怎么选？哦呦，这边还有微波炉、咖啡机。不好意思，请问你是张梦泉吗？你怎么来？不好意思，我已经在这边吃了一阵子。你也吃太多，我们泡泡面吃好不好？等一下。对啊。而且，好多可以拿的。你要不要给我介绍一下？你要带我去？带去。这边。梦泉哥哥带我吃。你刚刚来的时候。零食。真的是。这是什么？这好像很好吃哎。我刚才没有注意到，也是这个。这个巧克力，没有，不是巧克力球。这里有新鲜的水果哎，奇异果，很厉害耶！哈哈，我觉得很好吃哎，对，很好吃，真的好吃，真的好吃。巧克力饼干，而且很脆，它的这个颜色最好。对啊，这是我们小时候的，很喜欢的。欧尼耶，好胖的欧尼耶哦！我觉得这边的最好吃，但是这个好像很好吃，草莓夹心饼。还有什么好吃？冰淇淋你看了吗？我们唱完了，然后就来临时终于可以来了。对，我来了两次。我上次看叶柔他们打卡，我觉得超夸张。对，我有看到，对，所以我就特而且种类超多元，特别带相机来拍，因为我看到他们的现实超玩。来选，我刚才已经选了。我觉得它很贴心，而且你看那个各种类型，对，它还有那个豆浆，然后这个豆浆哦，它有无糖，还有低糖，它也有正常的，好贴心哦。而且现在还有冰哎，这是明治冰淇淋。Oh my god！ 明治的选择，还有巧克力派，这个 custard 蛋黄派，这个好吃吗？梦泉，
吃真的这么好吃的、欸、我喜欢吃秋口这个也很好吃这个很胖哎、欸、我都会觉得很好吃这些都很胖哎、欸、怎么办怎么没那个胖的这个啦是哪饼干的哎、欸、这好像蛮不错的鲜纯鲜乳饼这边还有那个韩式泡菜汤汤面我觉得这边的员工好幸福哦我刚刚吃了这个我刚刚吃了这个辣辣的泡面我也想泡泡面吃哎、欸、它还有 Oreo 好就先到这边讲拜拜拜拜拜拜讲拜拜拜拜，下次我们去士林。下次就去士林吧，就去士林吧。肚子饿了就去士林吧。好，大，还要当你合影。